有人，我的天呐，儿子，你包这么多核桃干嘛呀？妈，今天咱们家的核桃大丰收，我拿这些核桃给你做几种好吃的小零食，你就等吃吧，包你满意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哇塞，儿子好香啊！这么多呀！对妈，妈快来一口酥，这特别酥。太酥了，好香！妈，再来块蛋糕，特别好吃。有人。